今儿啊，咱去吃个牛街聚宝园旗下的火锅店聚宝涮，他们家的位置啊特别好，在大石栏。你看这写着来，牛街聚宝园餐饮创始人旗下新品牌，代代相传北京味儿。刘导看我后边，独的一片啊，从那边一直到这头啊，全是。刘导你看了吗？这就是老牛街那样。我小学的时候来牛街这边就这样，就是特别窄，然后全是小卖店什么的。您往这儿看啊，嘿，仙气飘飘的是吧？这您吃火锅没谁了，还种着荷花呢，你看。上菜了啊！正经啊，炭火铜锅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师傅？这个是我们的那个微辣锅。啊，微辣锅。对。啊，哇，真香啊！这一盛，这一闻就是麻辣口的。聚宝涮啊，咱要坐着了。他们家店呢是牛街啊聚宝园旗下的涮肉馆。最关键一点啊，他们家的所有价格跟聚宝园是一模一样的。点了他们家3个招牌手切的啊，手切鲜羊腰，手切羊腱子，手切极品鲜羊肉，肥牛、羊尾油。手切鲜羊肉最大特点呢就是立盘不倒啊。走你，我真把它掉了，对不对？一点不掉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它为什么不掉呢？第一啊，证明它是鲜羊肉；第二，它没打水，有水一沾盘子瞬间就滑下去了。刘导，你看现在这个聚宝涮也有这个鸳鸯锅了，是吧？一边清汤一边辣的。哎，对，因为好多人就爱吃辣锅，是吧？然后九嫂给我点一个横锅啊，哎，窝头片抹臭豆腐，嘿，这个只有京味馆有啊。这羊肉等会儿来吃，我先抹一这个，就这个味儿一呛鼻子我都受不了了，我跟你说，香油没少搁啊，没慢慢的。哎呦，我一看这个，我这一天都没谁了，真的。然后筷子头啊，一定要嗦了一下。香！吃这个老北京铜锅涮肉啊，第一件事一定要涮羊尾油，然后润锅，哎，因为清汤它没油水，你知道吗？就靠羊尾油呢。一个起到润锅的作用，第二个呢起到一个开胃的作用。您看吃北京这铜锅涮肉啊，非常的讲究，哎，芝麻酱呢最好采用这个2八酱，葱花、香菜。辣椒油，哎，您别看简单一火锅啊，讲究大了，哎，糖蒜也少不了，尝尝糖蒜是不是自个儿腌的？非常的脆啊，吃起来腥甜，我的味蕾已经完全打开了。您看这边羊肉非常的新鲜啊，不起沫，羊尾油下来都不起沫，嘿，乳白啊这颜色，再慢慢的，哎，哇，润，特别解馋，一点不腻啊，吃起来。您别看羊尾油，我白腿吃一个啊。没有任何的膻气味，非常的好。打开味蕾了，咱下这肥牛，哇，真漂亮啊！你看吗？带那么一点粉子筋儿啊，就可以吃了。这东西不行涮太老。搁了以后，一个呢看它出不出沫，第二个看它缩不缩水。你看没有？涮之前什么样，拿出来什么样。先吃羊尾油，再吃肥牛，这是没谁了。来，第3个啊，极品手切鲜羊肉，一盘不倒啊！哎。看了吗？调起来都不带倒的。这种手切鲜羊肉啊，吃的就是韧劲儿。哎，这个呢比稍微多涮一小会儿。这手切羊肉呢，就比那个肥牛啊、羊肉片吃起来有劲儿一点了。但有劲儿呢，不梗也不塞牙。目前为止啊，吃了3种肉了。聚宝涮他们家羊肉啊，质量相当的高。哎，刘导，你知道他家羊肉为什么这么好的品质？你看他这个菜单上介绍啊，羊肉啊是内蒙锡林郭勒的羊肉，叫西乌猪木沁草原，所以这羊啊叫乌猪木沁羊，散养180天羔羊，肉嫩不膻。哎，咱试试这个啊，第一次点啊，手切鲜羊腰，你吃过没，舅子？没有，只吃过烤的。还真亮啊，羊腰是吧？然后小薄片啊，这个东西太需要品质了，这涮不好会有那种脏气味啊。涮2片，涮2片试试，哎，差不多了啊，试一下啊。一点点啊，那什么骚气味、脏气味全没有啊。然后那嚼了以后呢，有点像那个烤腰的那个味儿，很像，比烤腰的吃起来更嫩一些，像一汪水一样，一咬啊，啪就爆开了。然后它外边呢是一层薄薄的筋膜，哎，一咬咯吱咯吱的，好吃就好，强烈推荐啊！你尝尝这腰子，哇！来，咱尝尝他们家这个涮百叶，百叶啊，一上来先干嘛呢？先闻它一下。就是在不涮的情况下啊，您抽鼻子一闻，只有一种淡淡的膻气味，它不能有任何的臭味。这东西呢不行多涮，就这几个就行，就一涮变成 C 了就能吃了，哎。听见声了吗？非常非常脆，吃起来是清脆的口感，好吃极了。你
看就知道，他们家百叶全是宽条的，不是那种特细的。这种宽条啊，搁嘴里特别的清脆，真地道。聚宝涮啊，咱要吃完了。他们家呢是牛街啊聚宝源旗下的涮肉馆，他们家的价格还有品质跟聚宝源啊是一模一样的。